嗨，大家好，我是熊仁谦。嗨，大家好，我是蓝眼睛猫猫。欢迎来到快乐大学新的系列。因为大家都知道，熊仁谦不讲人话，熊仁谦讲的话很多时候一般人难以听懂。我希望有像猫猫这样的角色来帮助我，帮助大家做一个桥梁，让我想要传达讯息，或者说我们想要讨论的思辨内容，可以更贴近大家。那这一系列的主题我们叫做抽一张思辨，两个原因。第一个，对我来说思辨就很像是毒品一样，我是一个非常爱思辨的人，大家应该都知道。第二个原因是因为我们每一集我们都会抽一张我自己做的一个跟印度哲学大师们有关的一个故事的牌卡，希望会对于我们的思辨内容有所帮助。所以这一个系列叫做抽一张思辨。我得说我跟默默是昨天第一次见面。对，因为呢你刚刚从哪里回来？我刚刚从芬兰回来，因为就开放旅游了嘛，然后大家就是报复性出国，然后我先去了伦敦，之后去了芬兰。你去芬兰做了什么呢？主要是想要看极光。原本在去之前，我以为我看到极光会哭，结果你看到它的时候，结果冷得跟白痴一样，没有哭，没有哭啊，我就啊好冷，然后赶快拍照，赶快拍完了啊，可以上车了吗？它是怎么样？它是整个晚上都有吗？还是它是就是没有？其实看极光是要天时地利人和，还要人品好。我就看不到了，绝对。但它是会变动的，可能三分钟你看到它很亮很亮，它会慢慢的消失。所以你要等，是要去追它的，不是等它。或可能十分钟它就往前移动了，然后我们这一区可能就看不到了。好酷，我跟爱情一样。那在今天聊今天的主题之前，我想要你抽一张牌，然后我会把这张牌盖上，然后在最后的时候跟你分享这个故事，跟你今天问的问题说不定是有关系的。好，好啊 ，OK。来，你随便抽一张就可以了，抽一张之后不要看，就直接给我。好 ，OK。好，那我想要问你，第一个就是为什么你会想要来上这个节目？哲学比较硬派的内容有关的一个节目，感觉好像跟你的社群形象或各方面并不是那么的。对啊，完全就是我缺乏的。有些人他会是这样啊，比如说我缺乏这个，可是我不想要面对，我不想要上这样的节目啊。你期待什么呢？我觉得哲学还是很重要的，然后加上疫情这段时间，就是我对于心灵成长的部分还蛮需要研究的。为什么？因为你不觉得疫情这段时间很多人都遇到很多事情，然后跟以前完全不一样？比如说呢？比如说不能旅游，这差很多吧。所以因为你这段时间没有办法出去玩，所以就缺乏了一个疗愈心灵的手段，所以是寻找一个疗愈手段。对，那现在可以出去玩之后，你就会放弃这一块，对？也不是。哦，那为什么不会放弃？你有什么经历吗？过程中？在疫情第一年的时候，我做了一个我觉得蛮特别的梦。我先说那段时间我没有碰到什么让自己会受伤的事情，可是我突然做了这一个梦，可是这个梦对我来说我觉得非常特别，然后到现在还是记忆犹新。就我梦到我死掉了，而且是非常真实的死掉了。梦境是我看到我在手术间，我躺在病床上被急救，可是我是站在旁边冷眼的看着我被急救，然后突然有一个小女孩，她说：“哎，你不要看这个啊，这个好无聊，带你去玩。”然后我就想说，对，看这真的蛮无聊，好，我跟你去玩吧。她突然带了我去一个白白亮亮的地方，那个地方什么都没有，可是它很亮很白，在那边我们没干什么，可是你就觉得特别的开心，你就觉得好像是你枯萎的心灵突然得到了养分，而且是很充沛的养分。你在那边你不用担心你会饿死，你不用赚钱，你不用烦恼任何事情，你只要待在那边你就是很愉悦。我问那个短头发的小女生说，我可以一直待在这里吗？然后他很尴尬看着我说，你能不能一直待在这，我不能做主，你要去阎王那边。阎王？对，阎王只能他来决定你之后要去哪。我就答应说，好，我跟你去。如果你要去的话必须要坐一个小船你才能到那个地方。我说好，然后他就带我去坐了那个小船，然后他在路途中问我，如果你没有办法待在那个白白亮亮的地方，你必须又要再投胎回到这个地球上，你会想当什么？我想了一下，我就跟他说，我可以当树，我可以当石头，我可以当动物，我当什么都好，我就是不想当人。然后就开始大爆哭，就说我觉得当人很痛苦，因为我觉得要经历的事情太多了。然后我就在岸边一直等等等等，很无聊。后来船来了，他就跟我说，我没有办法跟你上船，因为船太小了，你必须要自己去。我说
不好，我就自己在船上，但是船上面有那个划船的人，然后我就在船上坐着坐着，过了一段时间我就很无聊，我就摸摸身上有带什么东西，我就发现我带了我的手机，然后我那只手机的手机壳跟手机桌布跟我现在用的是一模一样的，然后就把它划开，想说看一下 Instagram 好了，就打开 Instagram没有搜寻，然后就想说我手机里面有很多我的照片，我来看一下我这一生有什么风光伟业可以回忆一下好了，它里面全部都是空的，就是我手机里面的 APP 排列桌布手机壳手机所有都是一模一样的，可是里面全是空的。当下我才明白，对，其实我到那个地方我什么都带不走了，我能带走的就是只有我的回忆。后来我在船上开始思考，我是不是真的能放下这里的所有一切，就我发现我不能，我还没有跟我身边的朋友说就是我要走了，就好好跟他们告别，我也没有跟我的父母说就是要他们好好过日子，然后还要照顾我的狗。突然发现我好像还有很多事情没有做，后来我在船上开始大爆哭，又一阵大爆哭，然后我就后悔了，我就一直大喊我不要，我突然不想去了，我后悔了，然后哭着哭着我就突然醒，我就没有去到阎王那边。就这故事让你开始对身心灵感到兴趣？其实之前一直都有，可是做到这个梦是我觉得对我来说是很大的冲击。嗯，为什么？因为会让我觉得人生好像不是只有单单这样。我发现其实我还有一些功课，但这个功课是什么我还不晓得，我还在慢慢的去摸索。在做这个梦的前几年，因为我身体状况关系，其实我的心情是一直非常低落，我也一直有想要找一些方式去让自己好一点。然后后来碰到疫情又做了这个梦，其实我觉得心灵是蛮重要的，而且不只对我觉得对任何人都一样。我记得你跟我分享这个故事的时候，你有提到说那个空间给你的感受，你可以再描述一下吗？就是说那个亮晶晶白白的地方，那个空间就是真的是非常爽，爽的程度大概就是像你坐商务舱到马尔地夫度假的那种程度。虽然我没有做过这件事，但是你就是觉得非常非常开心，就是对你真的无忧无虑，你真的完全不用担心任何事情。那个我比较想要有好奇的是，你说你觉得人生很痛苦，为什么？你觉得人生最痛苦的是什么？我觉得要面对太多事情，就是我们必须为了要填饱肚子，所以要去工作。你工作了，面对社会，开始会有人与人之间的比较。所以听起来很像是一种强烈的，好像在跑步机上面一直跑，然后永远都要一直累下去，对，毫无终结的感觉。我觉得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点是，大家会去比较自己的价值。比如说你工作的职位高低，或者是你做的这个工作有没有意义，就忙不完的感觉是吧？对，你可能忙完这一关，然后你又有下一关要克服。对，有的时候好像不是只有为了填饱肚子，有些人可能会因为面子，他希望让自己的工作有更高的成就等等的。你昨天讲这个故事的时候，我感觉有一个很强烈的对照组，就是说一直很忙碌，然后毫无终结的这种汲汲营营，然后要一直面对新的事情，让你感到很痛苦。然后那一个房间里面，你感受到的是好像不需要再这样的一种非常愉悦的爽快感，解放了。对对嘛，就是再也没有新的问题需要面对了，对不对？这个其实科学家们有做过一个很有趣的研究，他们拿老鼠来做研究，老鼠就是说，我们大脑里面有一个机制是专门分泌一种激素，这种激素是叫做奖励激素，或者叫做有些人叫多巴胺或者脑巴胺，你应该有听过。有。然后它分泌这个激素的时候，人就会感到很爽，大概就是开心马尔地夫经验。对，他就会感到非常舒服，然后会让我们感到非常的愉悦。然后他们就去找老鼠来做实验，老鼠可以踩一个踏板，然后那个踏板就是连接一个机器，然后那个机器就会直接接到那个老鼠的大脑里面，所以老鼠只要踩一次踏板就会释放一次那个激素，就它只要踩一下就会爽一次。你知道那老鼠后来最后怎么样吗？那老鼠全部后来全部都自杀。我跟你讲为什么，因为呢，他一直在做这样的事情，他就不吃饭，他们开始不吃饭，因为他不需要，他觉得自己不需要，他开始自我蔑视，他开始咬自己，老鼠开始自我攻击，因为他找不到他活着的意义。这个科学研究的最重要的结论是什么？痛苦是人活着的意义，痛苦是所有生命活着的意义。当人一直处在极度愉悦的时候，人会瞬间忘记自己到底要活着要干嘛，人会更加的丧失意义感。取决我们人生活得有没有意义的，不是在于你到底活得爽，或者是否有很多事情要面对，跟那没有关系，
是你有没有人生的意义。所以我们不能逾越吗？不是，是当你一直你想要的那个地方，如果你真的住在那个地方，你可能过了一天或两天，你就开始觉得很痛苦了，因为你会突然不知道干嘛。他是以老鼠做的研究，那这个例子其实发生在人的身上也是，因为没有办法让人去做这个研究嘛，但是逻辑是类似的。生物是不能够一直让它处在奖励激素的，它如果大脑里面一直处在这种奖励激素，所以它处在这种很爽很愉悦的状况，它最后就会自我终结性命，因为它就不会想要活着。压力是人活着很重要的动力，因为压力是人繁殖重要的动力。可是我还是觉得压力很痛苦耶，怎么办？没有压力跟不痛苦不会让你的生命感到幸福，它会让你感到空虚。哦，是因为有一个负面你才会觉得正面的东西有，就是说人是否幸福，因为人类是一个特别复杂的动物，我们相对于其他动物我们是特别复杂的、我们大脑分三个层次，这我们之后可以聊。那这样的动物，它像我们这样的动物，我们需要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我们独步于其他生物需要的就是信念。我们需要信念，我们是一个需要信念的生物。什么叫信念？比如说两个人同样上战场打仗，然后两个人都因为战争的关系都失去了脚，他离开战场回到日常生活的时候，一个人他可能会觉得他失去了一切，然后又开始酗酒，然后开始有战争之后的各种伤痛，那可能人生就废了。但另外一个人，当他透过这个过程中，他觉得这是一个礼物，让他理解到战争很可怕，他变成一个反战的宣传者，用生命说法，这是他的信念呢、啊，他就会过得比那个人快乐很多。之前有一个来台湾的一个美国很重要的一个参议员，我不知道你们关注那个新闻，一个女生，她就是坐轮椅，她没有脚，她在那个伊拉克战争的时候开直升机，然后后来好像直升机坠毁。他就是没有脚的，他真的是坐轮椅，但是因为他有信念，所以他的幸福感绝对比第一个强。人是否过得愉快或是否过得满足跟幸福，跟他受到的压力多寡没有关系，跟他有没有信念有关系。反而是如果他一直没有压力的情况之下，也就会丧失信念，那他就会过得其实会比第二个更痛苦很多。就像刚刚的那个老鼠一样，现在这样你还想要去那个房间？我们先去找个信念呢。OK， 所以这就是我们这些我想要达成的效果，就是我希望透过这样的方式，我们去思辨一些问题。那你觉得我刚刚分享这个，我其实是蛮 shock 的，因为这是我以前没有听过的。所以你知道为什么我们要大家告诉你吗？懂。最后，我想要跟你分享我们今天抽到的卡。对，我会先给镜头看，这可能我们可以放在后置放在旁边。这张卡片叫做《灭日日巴脱下衣服》，这是有一个故事。这个主角呢叫密勒日巴，然后他是一个西藏非常有名的苦行者，然后他苦行到什么地步，就是他什么都不穿，因为他什么都没有，他住在深山里面。这他妹妹，他妹妹来拜访他，然后他妹妹就跟他说，别的苦行者，别的修行人都有很多美好的东西，有车子啊，有很多很好的一些享受啊，那你为什么过得像这样子，你过得这样的生活，哪像一个修行人的生活，你怎么像是一个追求的 学问的生活，做学问的人应该要过得很愉快才对。他妹妹就这样质疑他，然后灭日日巴就告诉他说，人生最重要的是使命与信念，要得到世俗的东西太简单了，要得到好的车子，好的名誉，好的什么的太简单了，但是找到自己生命使命跟信念才是困难的，所以应该追求自己生命的使命跟信念，这才是你幸福的泉源。刚好跟我们今天要聊的是一样的。那我觉得你人生有什么信念吗？目前还是这个是一个一定 要再开一集的话题。我觉得需要，因为我现在就是还找不到，因为我觉得很。你昨天有跟我分享你的一个信念，你要跟大家分享啊，跟沙发有关的。哦，我要当一颗扎根的马铃薯。这个，等一下，这个信念是可以的吗？当然是不行了。但你还叫我讲。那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这一系列，也可以留言给我。下次见，拜拜。拜。